上主，求你开启我的口，我的口要赞美你。普世大地，请向天主欢呼，兴高采烈地侍奉上主。普世大地，请向天主欢呼，兴高采烈地侍奉上主。请大家前来，向上主欢呼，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歌舞，一起到他面前感恩赞颂，向他歌唱圣诗，欢呼吟咏。普世大地，请向天主欢呼，兴高采烈地侍奉上主。因为上主是崇高的天主，是超越诸神的伟大君王，大地深渊都在他的手中，高山峻岭都是他的化工，海洋属于他，因为是他所创造，陆地属于他，因为是他所形成。普世大地，请向天主欢呼，兴高采烈地侍奉上主。请大家前来叩首致敬，向造我们的天主跪拜，因为他是我们的天主，我们是他牧养的子民，是他亲手领导的羊群。普世大地，请向天主欢呼，兴高采烈地侍奉上主。你们今天要听从他的声音，不要像在密尼巴那样心硬，不要像在旷野中玛撒那天，你们的祖先看到我的工作，在那里仍然试探我，考验我。普世大地，请向天主欢呼，兴高采烈地侍奉上主。我40年之久厌恶那一世代，我曾说这个民族冥顽不灵，他们不肯承认我的道路，因此我在盛怒之下起誓说，他们决不得进入我的安居之所。普世大地，请向天主欢呼，兴高采烈地侍奉上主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，阿们。普世大地，请向天主欢呼，兴高采烈地侍奉上主。上主，你创造壮丽的穹苍，制定了宇宙的秩序，月亮在夜间照射，太阳在白天大放光明，黑夜消逝，万物重见光明，人类又充满活力，开始一天的劳动。白昼的来临，邀请我们向上主赞颂，明朗的天空舒畅我们的心胸，使我们远离诱惑，戒除罪过，生活要圣洁，口舌要纯洁。时在川流不息，信德日益精深，使我望得活泼，爱火炎炎，不怕为基督牺牲。仁慈的天父，皆圣子及圣神，享受光荣，世世无穷，阿们。天主，你的作为圣洁无瑕，那里有神比我们的天主伟大？我向天主哀呼，呼求天主，他就俯允。我在患难之日寻求天主，整夜不懈地合手祈祷，我的心仍得不到安慰。我一想起天主，不禁哀声叹气，我一沉思默想，总觉得沮丧。你使我彻夜不得安眠，我实在烦躁不安，苦不堪言。我回忆往昔的时日，我怀念悠久的岁月，我的心灵夜间默默的自问，我的神魂不断反复质询。难道天主要永远抛弃？难道他不再回顾谁事？难道他的慈爱将永远停止？他的诺言也将永世废弃？难道天主忘记了慈悲，或因愤怒而将爱心关闭？我说我所担忧的，
是至高者也许已经改变。我要追述上主的作为，怀念你往日的奇迹。我要沉思你的丰功，面上你的伟业。天主，你的作为圣洁无瑕，那里有神比我们的天主伟大？只有你是施行奇迹的天主，在万民中彰显了你的威武。你以大能拯救了你的子民，就是雅各伯和约瑟的子孙。天主，洪流一看见你，洪流一见你就恐慌畏惧，连海洋也不寒而栗。乌云倾降大雨，云霄发出雷声，闪电漫天奔驰，雷霆隆隆作响，闪光将全球照亮，大地惊惶震荡，大海为你开道，深水给你让路，你的足迹并未显露。你借梅瑟和亚郎的手，领导你的子民有如群羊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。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天主，你的作为圣洁无瑕，那里有神比我们的天主伟大？我的心因上主而欢喜，他贬抑人，也抬举人。我的心因上主而欢喜，我的头因天主而仰起。我开口嘲笑我的敌人，我因你的救助而欢欣。没有圣者相似上主，除你以外也没有真神。天主是我们唯一的靠山。你们不要再三夸口，不要口出狂言，因为上主是全知的天主，人的行为也都由他审断。壮士的弓已被折断，弱者反而力量倍增。奉义逐食的现在要用弓糊口，忍饥受饿的如今却无需劳苦。不孕的妇女子女夭失，多产的母亲反而终止生育。上主使人死，也使人活，使人进入王权，也使人复出。上主使人贫困，也使人富有，贬抑人，也抬举人。上主由尘埃中提拔了弱小，从粪土中高举了贫困，使他与贵人同席，继承光荣的宝座。大地的支柱原属于上主，他在支柱上奠定了世界。他必保护圣徒的前程，使恶人在黑暗中丧生。因为人不能凭己力获胜，谁与上主作对必被粉碎。至高者必在天上大发雷霆，上主的裁判远达地极，将权力赐予他的君王，使受苦者斩露头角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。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我的心因上主而欢喜，他贬抑人，也抬举人。上主为王，愿大地踊跃。上主为王，愿大地踊跃，所有倒叙都要一起欢乐。云彩和幽暗围绕在他的四周，正义与公道是他王国的基础。烈火在他前面前进，焚烧他周围的敌人。他的闪电照亮了尘寰，大地一见就战栗摇撼。面对上主，普世的大主，群山都要融化，像蜡烛一般。苍天传播他的公道，万民看见他的荣耀。愿所有崇拜偶像、夸赞邪神的人蒙羞，愿所有神明都在他面前伏地叩首。
上主希翁听了你的审判，满心喜悦，犹大各城也欢欣踊跃，因为你是至高的上主，超越普世大地，远超所有神奇。上主喜爱那痛恨罪恶的人，保护他圣民的性命，救他们从恶人手中脱身。光明已为义人升起，心地正直的人必将欢喜。义人，你们要因上主而欢庆，赞颂称扬他的圣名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上主为王，愿大地踊跃。谁能迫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呢？是困苦吗？是艰难吗？是迫害？是饥饿？是赤贫吗？是危险？是刀剑吗？但靠着那爱我们的主，我们在这一切事上都已获得全胜。我要时时赞美上主，我要时时赞美上主，使他的赞颂常在我口。赞美上主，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。我要时时赞美上主，我们要一生一世以圣善和正义侍奉上主。请赞美上主，以色列的天主，因为他眷顾了他的子民，拯救了他的民族。他在自己仆人达美的家中，为我们兴起了一位大能的救主。正如他曾借众圣者的口说过，就是借他历代的先知所作的许诺。一位救主将救我们脱离敌手，使我们摆脱仇人的掌握。他向我们的祖先广施仁慈，他常念及他的神圣盟约。他曾向我们的先祖亚巴郎立誓，赐我们脱离敌手无忧无惧，生活圣洁，行为正直，虔诚事主，终身不渝。至于你我儿，你将称为至高者的先知，你要坐主的前驱，为他预备道路，使他的百姓认识救恩，使他们的罪得到宽恕。这是出于我们天主的慈怀，灵旭日从高天向我们照耀，光照那坐在黑暗中死影下的人群，引领我们的脚步走上平安的道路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我们要一生一世以圣善和正义侍奉上主。我们的救主天主曾许诺，将与他的教会天天在一起，直到今世的终结。我们赞美他，向他致谢，并虔诚呼求：主，求你常同我们在一起。主，求你整天与我们在一起，不要让你正义的太阳离开我们。主，求你常同我们在一起。我们把这一天的工作奉献给你，作为祭品，愿我们所言所行都能使你欢心。主，求你常同我们在一起。主，求你使我们一言一行都能符合你福音的精神，使我们成为地上的盐和世界的光。主，求你常同我们在一起。愿你圣神的爱常留在我们心内，表现在我们的言语上，使我们善道爱德的生活，不停地赞美你。主，求你常同我们在一起。
我们的天父，愿你的名受显扬，愿你的国来临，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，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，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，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，但救我们免于凶恶。上主，求你光照我们的心灵，使我们常遵守你的诫命，不致误入歧途。因你的圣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，永生永王。阿们。愿全能的天主降福我们，保护我们免于灾祸，引领我们到达永生。阿们。